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刮这一张黄金连线刮刮乐，每张售价是新台币200元哦。然后他有头奖奖金是200万元，有超过16万个1000元含以上的奖项。这次挑选的尾数是93号。然后游戏方式在这边哦，玩法说明：刮开您的号码刮区，共有30个号码。若您的号码出现在黄金号码中，且有任五个黄金号码达成连成一线，不管是直线、横线还是对角线，都是连线成功哦。然后依照连线成功的数字的数目啊，有一条、两条、三条，这边有个表格，就看连中几条就中多少钱，就在这里啦。然后黄金号码上面有刮模，可以刮开来做记号哦。好，马上开始来刮吧。先把它放大，把它差不多这样子，看得比较清楚。好，马上开始来刮。来来来，这一款游戏还蛮喜欢的，希望有机会可以中奖。来，第一个号码是19号，哦，这里有，不错。再来，第一个号码是17号，17号也有，哎，不错哦。再来，第三个号码是49号，49号在哪里？19这里，三个号码都有呢。来，再一个，48号，18在这里。再一个，这个游戏可以玩很久很久，苹果游戏。25号，25号在哪里呀？25有没有？25没有。再来。14号，14号有这里，再来，24号，24有没有啊？20没有，有34啊。来，47号，17在这里，再来。15号，15号有没有中啊？15没有。再来，39号，39有没有？哦，有，这里有。目前为止还没有停牌。16号，16这里。再来，53号，53这里。再来，22号，22没有，22没有。好，再往下刮。54号，54有没有啊？54也没有。55号没有啊？55没有，怎么都没有啊？42号，再来42没有？42没有。再来一个40号，42没有？也没有，怎么后面这边都没中啊？42也没有。再来，31号，31号没有？这里有了。这一张距离刮成连线的还有一段距离啊。还没有他们看到停牌的，都刮了一半以上的呢。51号，51号，这里有51，然后嘞，32号，32，哦，这里有32。有21号就中奖了，会不会没对到？有没有21？没有。好，紧张紧张，来个21好不好？来个21号就中奖了，来个21吧。
13号，到这里有13，来个21，不然来个34好不好？21跟34都不错啊。21跟34有没有？43号啊，电脑过来就好了。43没有用，43在这里。好了，来个30也不错了，来个21 30，对不对？34 21 30 34 21 30 34 27没有，27在哪里？27在这里啊，又多一个停牌了，52号，不然来个52也不错了。41号，41在哪里？有没有41啊？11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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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1
那个 TO， 应该所以这刚是不是中200？应该可以连线吧 ？TO， 来继续刮，来18号，哎，这里有18，有没有连线？没有啊，要44号，哎，真的没有44吗？没有44哎，再来38号，有没有？没有，哎，怎么这样子？好像快刮成功了，快连线了，说4434啊，对不对？不然来个52啊，对不对？来个21啊，来个30啊，对不对？30吗？我靠，50不是30啊！啊，紧张了一下，50没有。哎呀，剩下这一小块了，不要告诉我这一张是杠估啊！来来来来来，12号有21啦。没有12，哇，有11号啦，这是没12号啦，还有没有？拜托，来一个连线好不好？几号？33号，33没有？哇，33来一次，33有34啊，差一个最后一个数字吧，应该有个数字，对不对？20号没有啦，哇，果然没有，还没有？再一个数字也不要，有没有？没有了，哎，所以这张是杠估。那 T 哦，还有个 W 不是应该连线吗？还有个吗？什么？哎，这里什么？这是 W 吗？哎，不是，哇，这里是 N 啊，哇，这什么怎么什么？哇，一开始没注意看到，所以什么 T N W 啊，管他的啦 ，N W T 啊 ，T T T， 这什么？这什么？什么代码 ？O N O T T O N 还是 O T N？啊 ，ONT 啊，随便啦、啊，反正这张杠估了啦，没中奖啊。然后最后来总结一下吧，这张售价新台币200元的黄金连线刮刮乐尾数93号宣告杠估，做了200块钱的公益。好，那就谢谢大家的观赏，再见喽，拜拜。